我叫汪绿萍，是一个超级无敌大冤种，你懂的。那个时候你只不过是失了一条腿。啊，在成为这个冤种之前，我是一个美丽的芭蕾舞演员。我从小学习舞蹈，各处比赛获奖，努力勤奋，大方懂事，又生得优雅美丽。既是长辈眼里别人家的孩子，也是同辈心中隔壁班的女神。这其中虽然有我妈妈望子成龙心态的鞭策，但我对舞蹈的坚持绝不是因为承载着妈妈的期许，也是因为我真的热爱。踮起脚尖，旋转翩跹，将自己的肢体都化作艺术的诠释。每一个跳跃就像歌者灵动的韵嗓，每一个定点都是画家笃定的落笔。我真的很珍惜，很享受这种醉心于自己热爱之事还能得到外界赞誉。高山流水自得其乐，尘寰俗世亦有知音，理想与现实双兼容的完美状态，什么叫人生赢家呀。 I love my life, I love my life。 也就在那天，我明确地知道了我跟绿萍的差别，她是只天鹅，我是只丑小鸭。这么好的日子，你干嘛要扫兴啊？我有一个漂亮的可爱妹妹叫紫菱，她喜欢串珠。我有一脸幽默，喜欢走边边，喜欢观察人类。和我比起来，她有一些古怪，有一些离经叛道，经常惹得妈妈生气。但我们姐妹俩却非常要好，她很黏我，我也很疼她，甚至于明明只比她大两岁，却像是紫菱的第二个妈。紫菱，你要是掉下去的话，我们大家都别活了。好刺激吗？我最喜欢走边边了。我大学一毕业就和自己的舞伴办了舞蹈工作室，收学生办演出，事业很红火，家里条件本身也不差，所以紫菱不喜欢按部就班朝九晚五的工作，想花时间采风寻找人生意义的时候，我也乐于支持。既然我们家还算富裕，不如呢就让紫菱过得潇洒一点。哎，这事我怎么赶不上啊。他是一个活泼的文学爱好者，我是一个沉静的舞蹈艺术家。他以动养静，我以静养动。我一直以为我们就是这样一对风格各异却同样鲜艳的快乐姐妹花，直到他高考失利恼羞成怒的一句话，我才知道他心里的想法。尤其是你，尤其是我，为什么尤其是我？我做错什么了？就是因为什么都不错，我才什么都错。全家里所有的光芒都被绿萍一个人抢去了。一般人家里有一个优秀成功且疼自己的人，想的不应该是好耶开摆这样吗？可我那纤细善感高自尊不一般的妹妹，却因我的优秀而生出这么多的痛苦与怨念。我以为我的遮蔽是给她乘凉的绿荫，她却觉得是遮天的阴霾。我以为我的光芒是给她的照亮，她却觉得是刺眼的光污染。这个不懂感恩啊。别人可能会觉得被亲爱的妹妹当成竞争者假想敌是一件值得生气的事，但我只会心疼妹妹，因为当时的我太自信了，如神坛上立有负隅而无限垂怜的圣母，就算心怀不公的凡人已经露出弑神的爪牙，也从未想过他们会构成威胁，不觉自渡，还欲渡人。也许十年以后，你成为举世闻名的大作家，而那时候我不再跳舞了，你的光芒盖过我的，难道我就要生你的气吗？我这还巴巴给人上课。我有一个男朋友叫楚莲，他比我大四岁，是我的青梅竹马。在我还是一个小女孩的时候，我就喜欢上了这个楚家大哥哥。事业与爱情，我对自己都是高标准严要求，一旦认定了他，就只有他。为了他拒绝了一路的舔狗，身边的人也公认我们是一对金童玉女，自然而然的我们就走到了一起。我们俩，哦不，我们仨就这样从小一块儿长大。紫菱和楚莲关系也很好，但就像你妈把你丢给热恋中的表姑带一样，只是个受气的小电灯泡罢了。你可长点心吧。她一向都不关心我们的事，今天却突然问我，如果楚莲变心了我会怎么办。说实话，我从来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倒不是因为害怕，而是一种想象力的盲区。就像一个从来都活在钱堆中的人，他不会想到没有钱这种情况会发生在自己身上。确实。而我生来就被鲜花与掌声包围，虽然叫绿萍，但被绿这种事我想象不出来。硬要想，那也是就算他变心了，我也有本事把他抢回来。我知道我是有点忙于工作，鲜少经营爱情，但我相信我和楚莲的感情早已是老夫老妻一般默契而牢固的了。中间他出国留学，我们隔着汪洋大海都没有被拆散，怎么会在阴沟里翻船？所以安啦，我不仅不慌，甚至还想趁着花期正盛再多享受几年舞台，并且也那么坚定地相信楚莲会无条件的支持与包容。
楚林，你会等我吗？上帝呀、啊，我们又撒谎了你。在我和子琳谈话后不久，楚莲就特地带我去一个地方约会，我猜她是要求婚，毕竟双方家长早就谈过想给我们订婚了，水到渠成，意料之中啦。结果路上我感觉楚莲心事重重的，她的异样让早已坐过了她摩托车的我第一次感觉到危险不安，叫她停她也不停，然后我们就出了车祸。等我再次醒来，我少了一条腿，我的右腿，我那能跳舞能走路能跳皮筋的右腿啊。我们为了要挽救你的生命，只好同意医生切除了你右膝盖以下的。为什么要救我？我宁愿死了。一个普通人失去身体的完整，尚且五雷轰顶如坠地狱，一个舞者，一个优异如我的舞者，失去一条腿跟死了有什么分别？我已经死了，只是我的家人强行救回我的躯壳，只是身体发肤受之父母，我勉强为了他们守住这具躯壳，而真正的我早已随着我失去的舞蹈光芒与荣耀变成上辈子的事了。舞蹈和我结合了一生，它已经融入了我的生命，一个被抽走了生命、灵魂、信仰、热情、努力跟希望的绿萍，只是一具活死尸，一具行尸走肉吧。楚莲的情况起初比我还危急，脑部重创，生死未卜，但她只要醒来就可以没事了，她没有缺胳膊少腿，而我不敢面对她。我从来都是以最漂亮的样子去示人，习惯了当一个完美无瑕的女神，我怎么能容忍我引以为傲的身体被他人窥到残缺的一面，尤其是我心爱的男人。可他知道了我的情况，第一件事却是向我求婚，他以极尽温柔动情的话安抚我，希望用他的一生来照顾我。我很想答应他，因为这种时候还能得到来自心爱之人的支持，确实能让我缓过来一点。但是我却隐隐的不安，想起出事时他那好像藏着什么心事的样子，我怀疑楚莲也许并没有我想的那么爱我。我一再跟他确认，和子琳倾诉，可得到的全都是更花里胡哨的深情表白和各种人品背书。这么多年来，我一直爱着你，爱这么长久，这么长久。相信我，他是值得你去托付终身，值得你去爱的。因为你是我最亲爱的妹妹，我相信你的感觉。或许真的是我想太多了，或许是因为从前我从不会用小心翼翼的眼光看楚莲，就算是在我暗恋他的时候，我都觉得能够拥有我是他的福气。可是现在我看向他时，总是不由自主的低眉，总是怯生生的一遍又一遍的询问他是不是真的要娶我这个残废，生怕他会反悔，生怕他反悔我都不能问罪，因为我的潜意识在觉得我不配了。天哪，我一直以为自己是个强大的人，原来我的强大全都打包寄于我的骄傲之上。一旦我失去了引以为傲的舞蹈与自立，对自己的信心，对生活的热情，就全都销毁殆尽了。我最终还是答应了楚莲的求婚。新婚之夜，她帮我洗澡，那么温柔细心，用行动兑现了自己的深情。我们也度过了一段大约无异于普通夫妻的蜜月。如果故事到这里结束，那将是泪目，绝世好男人用爱疗伤，治愈妻子走过腿残心不残的牵手人生。也许牵了手的手，然而这可是47集的琼瑶剧呢，你用脚趾头想想应该知道事情并不简单。当楚莲返工上班，家里只剩我和他妈的时候，我想帮忙做些事，想要做好一个妻子，却总是越帮越忙，把自己弄得一身伤。大家都劝我什么都不用做，用词都是关照我，可言外之意却是在告诉我，我已经是一个废人了，不能对一个废人要求太高。他们越是对我特殊照顾，就越是提醒我今非昔比。一次我独自在家应门的时候不小心摔倒，事情惊动了我妈，她对楚家人的一番兴师问罪让问题更加火上浇油。我能感受到我这个麻烦的存在在逐渐消磨楚家人对我的好感与耐心。
最直观的表现就是楚莲近来越来越多的加班应酬，我开口求他让他跟领导说一下家里的特殊情况，他还是有各种借口执意要去，还经常冤枉我说我跟别人告状他们家对我不好。天地良心，明明别人只是正常的关心我，他就要这样解读，你在心虚什么？我们开始频频吵架，吵着吵着他还经常抛开事实谈态度，全变成我的不是了。你说这种话简直含血喷，我加班我为什么加班？我家不是你家，我家不富有，我家没有多余的钱。每次吵架都是我们抱头痛哭互说对不起作为结尾，而他似乎对我的对不起反应很大，有一种斗米恩淡米仇的极致扭曲感，就好像他在恨我让他对不起我。说真的，你在心虚什么？在我和楚莲结婚后不久，我妹子琳也闪婚了，对象是我爸朋友的弟弟，叫费云凡。4年前子琳高考结束，我们一家去法国旅游，住了他家的酒店，他们因此有了一次戏剧性的相识。他比子琳大了18岁，按理我们应该叫他一声小费叔叔，但他风流浪漫又多才多艺，子琳经常说他像一个中古世纪的骑士，总是在自己最失意的时候出现解救自己。虽然我们都不理解，但最后还是尊重祝福了。他们一结婚就去了法国，这天我们收到子琳寄回来的照片，看到她婚姻幸福的样子，我为她高兴的同时也五味杂陈。曾几何时，我才是那只满世界乱飞的鸟，而子琳只需要一个房间可以做梦就行了，现在却是我成了笼中鸟，而子琳在展翅高飞。说实话，我真的好羡慕她。然后我很快就发现，子琳值得羡慕的地方还远不止此。因为看完照片的当天晚上，我听到了楚莲在梦中喊子琳的名字。子琳，子琳 ，What the fuck？ 这是什么鬼事混乱、肮脏之展开？他开始疯狂的解释，用他那贫瘠的词汇量，要不是接下来还有一记重锤，我差点就信了他的鬼话。楚莲的弟弟楚佩是个传媒专业的摄影爱好者，一天他出门时怕我无聊，就让我去他房间找影碟看。我随便挑了一张我感兴趣的，结果里面竟然是。偏偏看到自己的亲戚是一种什么体验？子琳和楚莲，我妹妹和我老公，他们早就搞到了一起。原来当初子琳来问我楚莲变心怎么办，不是因为关心我，而是两个背叛者对我的试探。原来子琳那么急着结婚跑去法国，是不能面对自己的情人变成了姐夫。你大部分的时候都不在家，那一年中真正在交往的恐怕是我和他吧。原来我的丈夫根本就不爱我，娶我只是因为愧疚。子琳有一个玻璃水晶艺术品，它完整美丽光芒四射，可是我不小心把它打碎，我只好把它买下来。你们听他说的这话，就是那天他带我出去不是为了要跟我求婚，而是为了要跟我分手。他那天的心事重重，那辆车都是因为这儿翻的。竟然为这个男人失去一条腿，竟然为这个男人失去了腿。知道这一切的还有我爸，我爸竟然在我结婚前就知道，却还是伙同他们把我哄骗进这虚假的婚姻，美其名曰是为了救我，让我振作。子琳受了伤痛，几乎不亚于绿萍。你们要听听看你现在讲什么。而楚莲和子琳，他们两个做了一般人做不了的事，这种情操太高贵太伟大。你要不要听听你在说什么？是啊，不愧是他们，你轻易就做到了正常人做不到的事，牺牲自己的爱情来娶我这个没人要的残废，好伟大哦。哇，好特别哦。还有我嘛，虽然他也是刚刚知道，但他竟然也被我爸的歪理给洗脑了。如果他坏一点狠一点自私一点，他也可以不娶你，对不对？这世界难道就剩我一个正常人了吗？我失去的只是一条腿，你们失去的可是脑子啊！搞好清楚重点啊！他和我最亲密的妹妹联合背叛我，害我失去一条腿，然后又为了这条腿娶我，用那么深情的话哄骗我，让我以为我被爱着，结果全是一场诈骗。我的舞蹈，我的健康，我的纯洁，我的希望，我所有美好的东西都被他夺走了。然后诈骗犯只是因为用婚姻做道具，就摇身一变成好人了。
是啊，他可真是个好人，烂好人，烂透了。被他爱过一遍，不是断手断脚，就是心灵破碎。这种好人应该判刑，这种好人应该判刑。我好恨，我好恨，我把我从小到大的爱都给了他，而他呢，把心都给了我妹妹，只给我留下一具空洞虚伪的躯壳，一个充满谎言的婚姻，还有一条断腿。我用一条腿换了一个用情不专的男人，他杀了我两次。两次，我怎么咽得下这口气？好啦，本期视频就先到这里啦。对于绿萍的遭遇，你有什么想法呢？欢迎多多点赞、评论、弹幕告诉我哟。我是香菜，喜欢我记得关注我，下期见，么么哒。